从下面裂到上面，然后呢叫那个师傅也是专业的来看了一下，里边的墙体砖整个裂掉了，这里还有一条是从上裂到下面的，现在还一直在转，那么感觉墙都要打穿掉了。这里就是那个里面那个砖裂掉了，里面砖裂掉了，哪里？这里这个墙裂掉了的，里面那个砖。这里一条缝嘛，这个指甲就看得出来嘛，这个指甲因为看到就摸得到了嘛。陈女士的房子位于杭州拱墅区万家新城小区，客厅和一间卧室的墙上都有裂缝，隔壁时不时传来钻头的声音。陈女士说，这是隔壁单元的邻居在装修，出现裂缝的是两家共用的墙。他是违法装修，没有根据图纸，然后把这个整个就是承重墙敲掉。我们是按照图纸施工，我是动了一下我自己的厨房，就厨房跟他们根本就不搭嘎的。我厨房不是说整个墙拆掉，我厨房不是想放个冰箱嘛，对吧？我就是往厨房给他敲掉一点点，跟他那个是一点都不搭嘎的，敲掉一点。因为我这个厨房也是空的，住建局说了厨房是不能扩出来，只能往里面说是可以的，那然后他说不行，那我现在就已经去又找设计院给我设计好了，然后再重新把这个厨房的墙给切起来，跟原来的一样了，我根本就没有动他的墙。陈女士曾经在物业的陪同下到邻居家拍过视频。这个是承重墙吗？这个对，这个就是承重墙，正好这一条应该承重墙咬合的地方，那你一直用钻头钻的话，我这边受力肯定就是要裂掉的。专家告诉我，你承重墙这两边是咬合的，那这里嘛是填充墙，本身就不是很牢的，你如果说那边用电钻在钻的话，你没有根据那个住建局的要求把这个去钻掉，那么我这边就裂掉了嘛。它裂的时间跟我们敲墙的时间是差好久的，对吧？你们是什么时候敲墙的？5号之前敲的，就3月5号之前。啊，对对对，因为我3月5号的话，我刚好跟朋友一起旅游去澳门旅游去了啊，然后他打电话的说我墙弄，他说他墙裂了。陈女士说，她是3月7号发现家里的墙开裂的。邻居表示，旅游回来后跟陈女士当面沟通过一次，双方不欢而散。两夫妻老公来我家吵架，还要打人，是这个样子，所以说最后我报了个警才逃走的。所以说这个事情，那么你那个住建局他说叫他恢复原状，他说你投诉我要威胁我，意思说我家有人，我怎么样，你会后悔。没有，他说报警干嘛，那我老公他说啊，你报警，你投诉我你还报警，就这样子。他就过去想到他前面去说话，然后我说来坐了，我说你不要去跟他说。我也跟物业联系，物业他推掉，然后因为什么呢，这个装修那个打墙的是物业交给他的，我这个墙你裂掉，你把墙要换掉的嘛，这个砖要换掉的嘛。邻居说，之前沟通时提出让装修师傅到陈女士家做一下墙面修复，双方没能达成一致，这次沟通也没有谈拢。陈女士带记者找到了小区物业。我们主任现在在开会，他在社区跟社区在开会。不过社区一位工作人员表示，并没有跟物业负责人开会。工作人员同时表示，会对陈女士反映的情况保持关注。记者联系了拱墅区住建局，工作人员后来发来一段文字，说是陈女士的邻居家存在厨房扩大问题，拆改变动均为二次填充结构，不涉及房屋承重结构，目前已恢复原状。3月19号，住建局工作人员上门对整改情况进行复核闭环。陈女士表示，会继续追究邻居的责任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